大家好，我是阿金，我是小腿。今天要来讲一个200年前就已经非常流行的月薪娇妻，后来不流行又再度流行起来的故事。我们会觉得月薪娇妻这种签订契约来处理家事的行业，是这20年来才慢慢红起来的。但是呢，如果我们从这些行业的本质，它满足了什么样的需求来看，无论是东方还是西方，其实都已经有非常漫长的历史。我们就从英国维多利亚女皇时代开始说起。那时候可以说是月薪娇妻的极盛时期。那时候很多人都会请女仆，那女仆也就是签订契约来做家事的一种行业。那时候女仆五花八门哦，有分为客厅女仆、蒸馏室女仆、杂物女仆、洗衣女仆、厨房女仆、贴身女仆、保姆和奶妈。一个工作就至少请一个人。那你只要是中产阶级以上呢，家里至少就会请3到5个。是那个时候的人特别有钱嘛，可以请那么多的女仆来工作，感觉请了很多人，对不对？对啊。那时候中产阶级年薪700英镑左右，平均一个女仆大概只有20英镑有找，非常非常的低。我们如果以现在的眼光来看，你就是资深工程师，年薪200万，你请一个家庭帮佣，你的年薪只有给他6万块不到，所以月薪不到5000。那为什么女仆薪资那么低，还是有那么多人可以请女仆来工作？就感觉还是很多人在做，对不对？因为那个时候社会不鼓励女性存钱，这是什么意思？就是维多利亚时代，其实欧洲是到处在盖工厂的，按理来说很多就业机会，但是很多行业都限制女生不能去做。还有一个理由是法律也规定哦，女生只要结婚了，她名下是不能有任何财产的，像是土地、房子、薪水，通通都要以丈夫作为实际的代表人。那在这种社会风气之下，女性她也没有什么选择，甚至是她也没关系，因为结婚之后就是以丈夫为主。对，你赚再多的钱，未来这些钱都不是你的。那这个维多利亚时期的月薪娇妻，后来逐渐走向没落的原因有3个。随着工业化越来越兴盛，很多工厂开始渐渐开放，女性也可以进来工作。很多女工，对不对？对，很多女工就这样进入工厂里面。然后随着时代的发展，法律也逐渐取消，像是女生她不能去累积财富等等不合理的规定。也就是越来越少人会愿意做这种超低薪的女仆工作，而是跟着大家一起进入工厂里面。第2个跟第3个理由，分别是科技的发明以及广告商的兴起，在都导致这个维多利亚时期最兴盛的女仆逐渐没落。我们就来举一个例子，19世纪的时候，绝大多数的家庭都还在用炉灶，烧的呢是煤炭或者是木头，所以整个煮饭的流程，你要在煮饭前先砍柴生火，然后煮饭的时候你还必须要去控制火候的大小，你不能让火熄灭。那你煮完饭还要把炉子里面积了厚一层的灰炭给清理干净。整件煮饭的事情是一件非常麻烦，而且很花时间也花人力的事。是不是还要再请个砍柴女仆、生活女仆，然后清瓦斯炉的女仆？对，还要吹气的女仆。对啊，不然根本就煮不完啊。所以后来瓦斯炉就出现了。目前文献有记载，第一个有专利的瓦斯炉是在1826年才由詹姆斯夏普发明出来。那发明出来之后呢，还要随着瓦斯管线的铺设普及之后，瓦斯炉才慢慢走向商业化，被每个家庭给利用。所以家家户户都有瓦斯炉之后，你煮饭前那些砍柴、生火，以及煮完饭之后要清理煤灰，通通都不需要。那我们自然就不用请那么多女仆了。那刚刚提到第3个理由就是行销商、广告商的影响，这也是压垮这个行业的最后一根稻草。你看，我们原本新科技发明了，以前可能请10个，现在请2、3个女仆就好。可是我们今天看到的是说，你绝大部分的家庭是连这个习惯都没有，可能是1、2个礼拜，甚至是1、2个月请一次，请一个专人到家里打扫，就算是很频繁了。这个就是当初我这些瓦斯炉啊、洗衣机发明出来，其实大部分的人是不买单的，因为我只要请人来做就好了。那行销商他就发明了一些新的广告用语，叫做“好妈妈闻起来香香的”，太太你好香，太太你好香。因为妈妈不仅要爱干净，而且她要自己来洗衣服，来决定家里家人身上的味道。她也放上一些广告用语，像是做家事是一趟充满感情的旅程，你要享受对于你的孩子付出的这个过程。所以她就是利用人们对于家庭的责任感，甚至是一些罪恶感来行销她的商品。
不然大家都不买，都去请女仆啊，反正薪资那么低，请他们来做家事就好，干嘛自己做？对，而且这个行销用语还非常的有效。在1900年的时候啊，美国就有一个调查，那时候还有10%的家庭是有请女仆的，但是短短20年内已经剩不到6%了，整个腰斩一半。而且这个行销用语还真的改变了社会大众的观念啊。在1937年，有一个美国很有名的作家叫做 Emily Post， 他就写了一本关于礼仪的书，他就讲说，有一个概念叫做3合1太太，很像3合1咖啡之类的，对不对？他说，一个好的妈妈应该就是3合1太太，要同时具备厨师、佣人和女主人的功能。过去整个100年来20世纪啊，很多不同的家事就变成妈妈要来一手包办。妈妈成为24世纪的月薪娇妻。对，而且这个月薪它是无薪，无薪娇妻。对，它是无薪娇妻。那为什么现在这个行业所谓的月薪娇妻，专门请人来做家务的工作，又重新成为大众讨论的焦点？从前管家、佣人、园丁、厨师4人份的工作，后来全部都变成妈妈一个人要来完成。特别是这20年间，不管是台湾啦、欧美国家，我们所谓的职业妇女、双薪家庭的比例都大幅的提升。妈妈白天要工作，晚上回家还要做家事，谁受得了？所以其实我们可以这么说，对不对？现在月薪娇妻又重新红起来，其实要去解决过去妈妈她是在工作、做家事、睡觉，睁开眼又是工作、做家事、睡觉的无限循环当中去解脱出来，对不对？对啊，这些为了家庭处理各式各样家务工作的行业，我们回顾它的历史来看，这200年来可以说是经历了衰退与兴盛。从女仆、佣人这种年薪20英镑的工作，到变成母亲，在家庭里面也要无偿付出的工作，它的价值可以说是长期以来都没有得到社会大众的一个认可，或者是说应有的回报。真的，你看，真的就是从年薪6万块的年薪娇妻，变成无薪娇妻。200年后，我们终于变成月薪娇妻了。但其实我们会发现说，好像还是蛮多家庭对于这种家务外包还是蛮有包袱，然后有一些疑虑的。就觉得会有一个门槛跨不过去，好像没有善尽照顾家庭的责任。对，觉得好像我是不是对家里不够有付出？我们可以发现，100年来这个行销商情绪勒索的行销用语，到现在还很有用哎。广告商不管是什么时代都是万恶。如果我们从月薪娇妻的历史来看，我们会发现说，以前的人他就是请人家来做不完的家事，这是古人流传下来的智慧。没有啦，其实就是为的就是让自己有更多的休息时间，然后提升自己的生活品质。说不定以后真的会有很多月薪娇妻、月薪娇夫，这个市场越来越完善，也越来越多人愿意去请。月薪娇夫听起来不错，香香的。香香的，月薪娇妻跟月薪娇夫还有好太太一样，闻起来香香的。对，香香的。如果真的哪一天到处都是月薪娇妻、月薪娇夫，那距离我们真的不用做家事的日子就不远了。但是在那之前，还是要先赚钱。搬不起。对啊，还是要我们2个自己做。不知道大家对于家务外包有什么样的想法，或者是你觉得它有什么样的好处，或者是说，如果你请一个专门来处理家事的人，你觉得应该付他多少钱？你有什么想法？欢迎底下留言跟我们讨论。我是阿金，我是小腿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